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路灵山地，拈花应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急吐，天下神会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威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旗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守神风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紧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花显神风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无妨敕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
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